零成本解决特斯拉的异响。异响处理前，异响处理后。如何解决安全带调节处的异响？就是在这个地方。最简单的办法就是你把它拉到上面啊，这样的话就不容易有异响了。但是调到最上面的话，就容易勒脖子，那你就买个安全带护肩啊。如果说你不想买安全带护肩的话啊，那你就方法就会比较困难了啊，就比较需要动手能力才能解决这个问题了啊。因为最上面这里有个卡扣是顶住这个金属车身的，所以异响来源就是在这里。接下来听一下你是不是有同款异响。首先用力点把上面这个掰开来。我们先看一下这个罪魁祸首是哪个。好，就是在这里，这一个卡扣撞击车身造成的异响，这里撞进去。那我们就是把海绵垫垫在它这个上面。好，我们看到这里是有一个卡扣的，它是直接可以这样掰掉的。好，我们现在绕到 B 柱后面这里，好，掰开来。哎，看到了刚才同样的这个卡扣也是在这个地方啊，我们用力把它拔下来。哎，好，这个就是卡扣的全貌了啊。好，我们再贴海绵条，接下来贴海绵条，大概就贴成这样就可以了。对，然后我们把它复原，然后在这里的卡扣按压一下，看上面这个卡扣，哎，好，我们把它复位，就是这里按进去之后，它会有一声响，对，就是这声响，然后卡好了。我们现在已经贴好海绵条了，我们再来测试一下。我几乎已经听不到任何的异响了，除了正常的敲击音之外 ，OK， 已经没有异响了。好，这个异响方案应该是所有特斯拉车友的通病了。然后这个是需要一点动手能力的。如果动手能力不太好的车友的话，就把我这个视频发给 4S 店的那个人看，他是免费处理异响的，让 4S 店的人照着做就可以了，就处理的速度就会变快。